港用一局，就着咱的。 感谢咱东港用一局，东港用一局，咱这纯少年朋友，大家辛苦，辛苦吼，所以多谢吼。吼，今仔日来代表咱的节目共同共同的来这个参加这个平安保健文化的这个活动，来关到这个交通规范，因为这个需要呢，咱的这个说对对，我对这个要呢，咱讲非常的用功，那么。 咱的这个呢，已经咱现在做议会来关照交通的文资好交通所以咱大家呢，一些的平安做我们台湾，大家来平安，所以这个平安文化的。 再说这个活动，我们小的，未来呢，咱不仅年3岁呢，在新年就是这个家庭的，所以营造今日咱的健康的这个活动，那么快就咱大家呢，这里拥有来参与，我们这个活动呢，健康导健，我们。 多谢，多感谢咱大家用心中，大家用心中，就是咱的华文化多谢在人少的基础在这个大会我们提倡下这个今天呢，我们什么为什么这个也是我看好就是咱的这个文化。 来接受非常的漂亮，非常的漂亮，非常的漂亮。加当下我们进行国家进行了5年的产物，5年的产物，我们这个华南给他这个看头，给大家他们进行后，他们对呢，这样子啊，我们明天再见，我们明天再见，大家多谢多啦。 咱既然说八月初2，那么进前就是7月，这会使讲非常的痛苦，而且是7月时间。好啦，即摆呢，就是咱的东港姚义江办结团，咱的东港姚志江办结团，为着咱的张玉梅。 所率领这个桥班青少年朋友要来拜庙感谢恁的参与感谢恁今仔日来参与圣母娘娘，阮条龙宫的圣母娘娘呢这个天主义顺安和平文化节的这个活动我会着大家这么踊跃这么虔诚来参与咱东港条龙宫圣母娘娘呢今年呢天主义顺安和平文化节活动，互咱真多谢，真多咱感谢咱大家，恁辛苦咯，恁辛苦咯。
那么台中中呢所有的重要干部、全体工作人员呢，伫咱这个庙前呢大家双手合掌来表示欢迎，同时大家的这个参与，互恁真多谢，真多咱感谢大家，感谢大家。咱相信圣母娘娘呢，以及咱这个神风的神圣呢，神圣呢，一定会保佑咱大家合家平安，大家身体健康。吼，在操这个天气的时阵，边仔人爱注意一下吼。感谢，非常感谢大家辛苦，感谢大家来参与圣母娘娘，你看咱的女神仙呢，这骹步这拍拳，这有甲非常有礼过就对了三边坡，卡卡大概高粱啊！感谢，非常感谢咱东港姚水局办一顿，咱这青少年朋友，咱这青少年朋友就办神师老师，大家辛苦，我哋真多谢，真多咱感谢恁的参与，互咱。这个活动更加有这个特色，更加有这个看头，互咱真多谢。咱相信呢，咱的众神圣，圣母娘娘一定会保佑咱大家合家平安，大家身体健康，互咱真多谢，真努力。那么条龙宫，咱所有的干部人员，咱的工作人员，也相处合作，来大家说多谢，说努力。感谢你的参与，真多谢，真多谢。这对呢，咱平顺这对咱平顺那么咱明天继续，咱明仔载继续，随着咱圣母娘娘的脚步，继续随着咱的圣母娘娘的脚步，来消毒，再调变，这个是再调变，互咱的胆敢。这个会当来带来平安，互咱的事业丰收呢，会当呢好趁食，大家好趁食，好个人会当呢喜气远在，平安喜归，互咱真多谢。那么要对请顺顺大家顺顺我们明天再见，明仔载继续努力，感谢，互你真多谢来。这个就是咱村头里太子宫，咱村头里太子宫，咱遇到咱看礼物，华先生所领导这青少年朋友，咱这教办人士大家来参与咱交流中这一次呢这个金主年孙咱福建文化节的活动那么本来呢，这就是第3月来举办。那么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会到今日来举办呢。但是看到大家对着圣母这个现情呢，盛情来支持圣母拢无停对着咱圣母的信仰呢，完全非常的虔诚，互咱真多谢，真努力。那么咱交流中所有的全体干部人员，而且来讲咱来说多谢，感谢你的参与，互咱真多谢，真辛苦，感谢你，咱相信，咱非常圣母以及咱的太子宫，咱的太子爷宫，一定会保佑咱大家身体健康，合家平安，大家事事有财真多谢，真努力，感谢咱大家。
就结束啦，感谢您吼，感谢您。